侧滚顶住它就可以了。廖经理，它其实我们的设备啊。
啊，放后一点啊。让它放后一点。啊，是吧？这我听着不对。不能看，有痛的。我看这里也不行，还好，这样还好。
第一个。说来。完了啊！你还这样兜的？啊，还没有刀，有呢。那这样麻烦了。必须这样的，他那边现在是。他那个模具是进不去啊。进不去。What oil they are using?